糟糕，一看就会，一做就废，就是我这种。要请他们回厦门了，奶奶也很舍不得，出来坐在这里看着他们走。大哥，还哭了，拿纸巾过来帮他擦一下。好了，去里面坐吧。我走左边坐，不是吧？啊？我过来去下面，我不是正常了。没方向了是不是？我过来坐吧。啊，今年90岁了，嗯，还可以去外面逛逛去哈。慢慢再我走了，走不了了。啊。牙齿摔了。你去哪里？几白菜。几白菜啊？奶奶那边。哦，我去那天是吧？要不我给你带我送我到那样一种，到那样几百块钱。阿婶她叫我们去拔菜，你去不去啊？去啊！你俩搭伙去。嗯，好。摘菜去吧。它两峰地都很高哦。嗯，它比高哈。两个一样，一样高，对。像谁呀、啊？哎，这玉米都可以收了吧？牛啊，牛吃的，牛吃的，嗯、这个都是吗？这些对，对，都是的。哦，真浪费了，牛吃的。大白菜，嗯、就是这么大的一颗那个吗？对对对。哦。这要把密的都要把它拔掉，嗯，要不然它长不大，是这样子吗？要切开让它长大吗？哦。那、哎、穿裙子真不好蹲，你们不要蹲，怕脏了又，但是不蹲下又很难拔。摘、嗯、一点南瓜苗回去吃吧。好，慢点啊。嗯，大条吧。不会的，有我在，你不要怕。你这个要坏掉了，啊，这个要坏掉，你看都老了，老都坏掉了，你看，坏了，嗯嗯，可惜了，这太大，最近，嗯，哈喽，我把我的宝马开过来了，拉菜。回去了。大底子的，哎，大底子的。小伟，嗯，今天来大底子去吧。今天吗？明天。现在晚了。现在晚了是不是？很远了，很远了，很远很远。在哪里呢？在你吃饭那个地方。哦，吃饭山上吗？哦，山上。哦，好，不是很远啊。那明天什么时候去啊？明天上午去。上午去呀、啊？明天吃个饭吧。啊、哦，吃过饭。嗯。吃过午饭。早饭。早饭。早饭。哦哦，好。那我明天要早起哦。这个萝卜没有熟。嗯，对。这怎么吃啊？这个？要先搓一下。搓一下就搓掉这个毛是吧？这个要仔细烫一下你才行。嗯嗯，我还没吃过呢。哎，这里还有一条泥鳅哦。啊，拿漏了，放那个大缸那里吧。等一下，那个大缸那里那个水又换一下了。那行，等一下换一下。啊、你要把你那个王八拿出来。没事，放里面就好了。帮它洗一下澡。嗯。我已经先嗯、慢点慢点、拿下来嗯你看他走得多快走走去水龙头那边帮你洗一下澡走嘿嘿嘿嘿会不会有人啊、哎、不会会有哦你看他嘴巴张得这么大嘿嘿你知道吗？这个乌龟哈有4年多了。
以前买回来就这么大。嗯。哇，这一只超肥的。哎，我们那天买的那个小龙虾没有这个这么大。你用手把它弄一下，弄那个钳子看它夹不夹你。哈哈哈哈哈！你左手。放点料给他吧。做一个牛腱的肉夹馍。我来学一下姨，看看是怎么弄这个皮的。好好，我感觉我一看就会，一做就会。咦，嗯，这里是啥？黑色的？不是吧？黑色的。嗯。面是刚打的，蒸这个房间里面不是。这个就是你说的那个，没有骨头的肉。没有骨头的肉。这些没有，就是这一个。嗯。好，盘菜。就这样铺上去是吧？嗯，对。会不会被我搅黄了、啊？再放这个肉，这个是牛肉。嗯，大哥刀工不行哦，你看，大块吃肉，嗯，大碗喝粥，老毛很幽默的，阿姨很会说，好了吧，这个啊，嗯，这，嗯，盖上，嗯，再摁一下边是吗？嗯，不行哦，都裂开了。糟糕，一看就会，一做就废，就是我这种。对呀、啊。不行，咋做成这样呢？第一次能做到这样就可以了啊。翻车。没事，多学几次就可以了。将就一下吧。这个就是我第一次做这个肉夹馍的，翻车证据。嗯，还是挺香的。嗯。好了，你拿过去。好的。